两只莫耶罗，一前一后排着那小队儿。哟，你看，这差一点都要进去了，给它拿出来吧。哦，喷水也挺快呀，喷水速度代表了它的鲜活程度吧？是不是？咦，哦，漂亮，可以可以。哎，收了啊，很干净啊。这两个莫耶罗很那个什么呀，很注意卫生，有没有觉得？我整点水给它们养着，再稍微吐吐沙，回家直接就能吃了。拌饭石块有没有大火吗？那小石块啥可没有，没有哎，这个有没有？哦，好，这么大一只八爪鱼吗？看看，行，哦，感应到了，知道我来了。哎，它头咋破了？你看，没有，就好像掉了一层皮一样。哎，给它收了啊，它是不破的，好大呀这个头。行了，吧。哦哟，太有意思了！我在这里已经拍了它半分钟了。你看它太好玩了，1秒钟喷一下，哟，好玩！你们说我还动它吗？你看，你看，我都不舍得碰它了，但是我又不想把它放走。不说了，我把它给收了啊。哦，吸了这么多石头，对不起，打扰了啊。走吧。呀，放桶里。这刚来收了2只莫耶罗，还有2只这么大的大八爪鱼。这里还有好多扇贝。哇塞，这个头好大呀！收了啊。看这边还有2个。哎，这边吐水了，里边有啥东西？把扇贝捡了，看看。啥呀？里面有什么东西啊？它吐水了呢？啥呢？有啥？是不是？我早就看到了，知道是壳，没有。看看这个石块底下，哇，看看，我都看见了那个。哇，咦，呀，压到它了，我的天！你在那个角度应该看不见。对，我没看到，但是我看到莫耶罗了。咦，不错，但是这个怎么这么白呀？皮肤不一样啊，收了，个头也不小。哇塞，莫耶罗一只。哇，你看这里，它是从这里推到这里，这里还都是它的粘液，你看，咦，收了，我来了，快转粉，咦，水还不多呢，哟呵，是不是天气凉了，它不喜欢动了？你们看，我发现这里有莫耶罗的痕迹，但是我看不到鼓包，你们说这个莫耶罗爬到哪里去了？看，这里是莫耶罗的痕迹。你们猜这个鼓包是？你看，还是这里有一个痕迹，还是爬到这里了？我试试啊，先试试这一个。这个果然是啊！哇，一把给它掏出来了。这种最好吃了，很鲜嫩，越大的哈，它可能越硬一点，越筋道一点。这个是脆嫩的那种。你看这里有几个蛤蜊，看这样生过沙了啊。这个在这里，这一个差点进去，没看到。一堆15个，但是我感觉这里的沙很硬啊，咦，差点掉了。试试里边还有吗？没了。这个里边感觉可暖和了。看这里还有好大一个，这个大，而且它在外边离家出走了的感觉。说，这里有几个大蛤蜊，你们看，哎呀，这么大呀！还是这种大蛤蜊吃着过瘾了，对不对？海鲜就要吃大的。这里有好多毛蛤蜊啊！哎呀，看，哎，你看这个上面长了个啥呀？个头不小。哎，这个呢就是，还有一个这里5个，个头都还可以啊。